犯了啥呢？挑2个橘子，听说最近烤橘子挺火，然后有什么止咳化痰之类的，这不正是咱俩需要的吗？不是烤成摸黑的那样吗？啊，我没想到咱俩到最后咳嗽这个环节成了最长的环节。对呀，烤2个试试的。下完雪了，到晚上也是透亮了。看那块那个雪，哎，你说左面这个台是干活的？这能出去烤肉吗？好像是可以。是啊。咱俩只要打破咱家这个窗户就可以了。是吧？黏黏的。那也是夏天的事儿吧？开小一点啊，还很小的。就这样缩小吗？行。然后就烤就行。这真的有用吗？不知道。等我试一下哈。我们试过了再告诉大家。我刚刚在那拆快递呢，听到他说了一声完了，怎么地了？快断一个呗！你又是搁哪看的什么馊主意？他最好使，我告诉你，他最好使。反正有说好使的，有火没事儿，它就是橘子上面的那个焦油。未成年人不要在家玩火啊！怎么太黑了？这怎么？我看视频里就是这么黑的。这好像是个煤球蛋呢，那怎么底儿还没烤好？它最好使，浪费了我1根，浪费了我1根半筷子。好像是确实有小麦香。他们都说有小麦香。烤完有小麦香，确实有，但是挺烫的。你等会儿再弄。你先尝一个，煤气罐了吗？挺好吃，是有那个，就咱们不是喝那苦荞茶吗？有点那个小麦那种苦荞那种味儿。你看，好吃吗？稍微烤完有点苦哈。说不出来啥味儿。就是可能就是小麦的味儿，但是有一点苦。你说这样有用还是就直接吃有用啊？不知道，